我发现我周围的人大家都很在意他们的外表可是我真的觉得外表不怎么重要最重要是你的内心如果你周围的人周围的朋友支持你鼓励你你就会有自信不要一直在意其他人怎么对你的想法如果内在漂亮的话那个人整个人都会看起来很漂亮